第516章玩虐。崇敬中的进入第二层，而激动却依旧保持着前飘的姿态，刚才那两块巨石轰击在身体上，甚至没能令他的速度暂时减缓一下，还是每秒一米向前飞行。如果说之前激动这样的飞行速度还没有引起火巨人统领的注意，那么此时他这继续飞行过去却带给了火巨人统领巨大的压力，这是一种气势上的压迫。激动从始至终还没有发动过攻击，但火巨人统领眼中的火焰却已经燃烧到了极致。吼！火巨人统领用力地捶打了一下自己的胸口，紧接着他骤然腾身而起，跃入半空之中。他这一跳足足跳起了有30米，庞大的身体在半空中蜷缩在一起，化成了一个巨大的火球从天而降，宛如流星般直接砸向激动。这是火巨人一族最有效的攻击方式，也是他们拿手的必杀技。当火巨人统领身体在半空中的时候，激动立刻就感觉到自己被他锁定了。当然以他的灵魂修为，要是想从这火巨人统领的锁定中解脱出来再容易不过，但激动却并没有那么做，依旧是任由那火巨人统领从天而降砸向自己。右手抬起，坐托天状，火巨人统领轰然落下，正好落在了激动的右手上。诡异的一幕出现了，火巨人统领那蜷缩在一起的庞大身体就像是他抛出的第一块岩石似的戛然而止，停止在激动的手掌之上。另一众火巨人看得目瞪口呆的是，下一刻激动背后升起一个圆形的奇异图案。几乎在同一时间，火巨人统领身上的青色火焰就已经荡然无存，消失得干干净净，在激动手上仿佛只是拖着一块巨大的岩石似的。手腕一抖，火巨人统领的身体已经被激动甩了出去，落在20米外轰然坠地。然后一股青色火焰从激动指尖弹出，注入到火巨人统领身上，先前消失的火焰这才重新燃烧起来。我们火鸦族不希望和火巨人一族成为敌人，如果你还想继续活下去，这场挑战就到此为止吧。激动的灵魂波动伴随那青色火焰同时回到了火巨人统领身上。火巨人统领站在那里略微发呆了一下，下一刻才朝着激动用力的点了点头，同时捶打了一下自己的胸膛，单膝跪倒，朝着激动做出了一个有些怪异的鞠躬动作。火巨人统领都这样做了，他的族人们也同样单膝跪倒，做着一模一样的动作，从他们灵魂中传递过来的敬意是没有丝毫做作的。激动的实力和留守已经充分得到了这些火巨人的认可和尊敬。火巨人统领很清楚，如果激动想要杀他，就算是10个他也已经死了。他现在完全相信眼前这人类模样的强者就是三足金乌。当激动凭激昂火同化法阵将火巨人统领身上燃烧的青色火焰完全吸收过来的时候，火巨人统领以为自己已经完了。他们和别的种族不一样，身上燃烧的火焰就是他们的生命源泉，就相当于人类的血液和生命力。一旦火焰熄灭了，也就宣布着他们的生命走到了尽头。而激动将他抛出后，他的生命火焰已经濒临灭绝，而且是他自己不可逆转的。就在这时，激动却将他的火焰还了过来，火焰重新燃烧，火巨人统领死里逃生之下，怎能不感激激动呢？更何况激动从始至终所表现出的强大实力令他再也生不起半分抗衡之意。火鸦统领们在这一刻全部飞了起来，飞翔在激动头顶上方，组成一个圆环状的图案不断翱翔着。不知道有多长时间，他们火鸦一族没有像现在这样扬眉吐气过了。激动举重若轻，轻松地战胜了火巨人统领，让他们心中充满了敬佩和兴奋。我们走吧。激动向大眼圣火龙打了声招呼，大踏步朝着地心世界二层入口的方向走去。一众火巨人自行分开，让出一条通道。当大眼圣火龙从他们面前走过时，有意无意地释放出自己身上的气息，更是令这些火巨人噤若寒蝉。激动重新回到茅台头顶，福瑞笑道，小师弟，你说的对，蛰伏这些地心生物比杀掉他们更好。你是真有办法啊。激动轻轻地摇了摇头道，我知道这样比较麻烦，但是一想到这些地心生物都是烈焰以前的属下，我就很难对他们产生杀机，如非必要，在地心世界尽量少造杀孽为好。而且这些地心生物相对于我们人类来说要单纯的太多了。从目前来看，我们所接触的这三个种族对实力有着极大的尊重，甚至是崇拜，所以只要我们表现出足够的实力继续前进不成问题，希望后面遇到的地心生物也是如此才好。火鸦统领们排列成一个三角阵，雄赳赳，气昂昂，整齐地飞翔在大眼圣火龙面前，一个个高昂着头，就像是刚才战胜火巨人统领的是他们似的。二层入口是一个足有直径100米的巨大洞窟，来到近前众人才看清楚为什么从天空俯瞰时这里看上去是黑乎乎的一片。在这巨大的洞窟内有着浓烈的黑灰色烟尘，仅用目力的话目光能看出去10米就相当不错了。激动与火鸦统领灵魂沟通，
才知道这通道的奥妙所在。原来地心世界的18层每一层相连的通道都有一项禁制，这第一层到第二层的禁制就是这黑灰色的烟尘。烟尘有毒，但毒性并不算十分强烈，对于火鸦族来说还是能够承受的，但对于更脆弱一些火鲸族来说却是致命的。这也是为什么火鲸族只是生活在地心世界第一层的原因之一。五行阴阳界重新开启，所有烟尘完全被阻隔在外，任何靠近过来的烟尘都会在五行阴阳界强横的魔力波动中被绞杀一空，在火鸦统领们的带领下，大眼圣火龙直奔第二层而去。漆黑的通道是斜向下方的，进入通道后整整飞行了超过十公里，前方才豁然开朗，依旧是红色的世界，但当众人进入这地心世界第二层的时候，却分明感觉到了几分压抑，空气中的温度也明显上升了几分，火元素变得更加浓郁了，而其他属性元素则是更加稀薄。大眼圣火龙漂浮在空中，暂时停止了前进，前方的火鸦统领们改变了三角阵型，在前面恭敬地等候着。天干圣徒们观察着周围的环境，这第二层和第一层看上去区别并不大，只是光线要比第一层好一些，下方的地面和远处的岩石上蕴含的火元素似乎也增强几分。当然和第一层相比还有一个最大的不同，那就是在这第二层之中并没有火晶果的存在了。伟大的主，这里就是咱们火鸦一族主要生存的地方，在这第二层中咱们火鸦族是绝对的主宰，也有其他一些种族，但都居住在二层比较偏僻的地方，托庇于我们。激动的灵魂与为首的火鸦统领建立沟通，立刻得到了他的解释。通过这段时间的接触，激动发现以前的三族金乌应该也对自己这些崇拜者没什么好感，没怎么与火鸦族接触过，否则这些火鸦统领也不会将这些都向自己解释清楚了。伟大的主，能否请您见一下我们的王？王一定非常希望能够见到您。火鸦统领恳切的道。激动点了点头道，先休息一下，然后你们就带路吧。刚进入第二层，他们也要适应和观察一下周围的情况，而且这些火鸦统领之前已经飞了很久，又经过了穿越中一层与二层之间的有毒烟云，需要调整。大眼圣火龙落在地面上，茅台和五粮液四只巨大的龙眸都充满了兴奋，飞行了这么长时间，他们不但没有疲倦，反而是越来越精神了。这充满火元素的地方对于他们这样的火系魔兽来说有着极大的好处。激动最初召唤出来的火焰领主和暗炎领主身体也似乎增大了几分，但因为他们本身被激动召唤出来时就已经相当强大了，在地心世界一二层这种火元素的浓度还不足以令他们加速进化。激动向伙伴们道，稍后我们就去见见那火鸦王。狼天意道，少主，火鸦王会不会看破您的身份呢？激动摇了摇头道，应该不会，当初我击杀了三族金乌，并且吞噬了他的晶核，身上属于三族金乌的气息并不假，而且就算那火鸦王有所警觉，以火鸦的智慧，他必定会在第一时间反应过来，我是不会让他有提醒族人机会的，万不得已的情况下大开杀戒也顾不得了，只要将当场的火鸦杀掉，其他火鸦依旧看不透我们的身份，只是这样一来我们也就不可能去统御这全族之力。不论怎样，咱们只在这第二层稍作停留，就前往第三层。休息了大约半个时辰，众人都吃喝一些东西，在火鸦统领们的带领下再次启程。按照火鸦统领们所说，第二层的空间要比第一层小一些，但也小不了太多。这一飞又是整整一天的时间。每一层通往下一层的入口位置都有所不同，并不是在每一层中心的位置，如果只是单纯寻觅的话，像地心第一层和第二层这种地势广袤的地方，没有长时间的寻找是很难成功的。火鸦统领们告诉激动，火鸦族长火鸦王所在的地方就有一个通往第三层的入口，这样一来也算是节省时间了。见过火鸦王之后，不论发生什么他们都将直接前往第三层。这一天飞行下来，众人就发现了第二层和第一层之间的一些区别。首先就是地势，第一层大部分地方都是平坦的，种满了火晶果，而这第二层的地形就相对要复杂许多了，到处都是沟壑、乱石、丘陵，偶尔也能看到一些专属于地心世界的特殊植物。再加上已经超过40度的高温，这绝不是一个适合生活的地方。地心世界有一个和地面世界最大的不同，就是在这里没有水，所有地心生物都不需要喝水，像火鸦，它们只有单纯的食物火晶果，就可以补充所有需要了。像火巨人那种，则是啃食带有浓郁火元素的岩石，也能补充自身。在不同的世界，不同生物的生存方式果然有着很大的不同。但这些发现也令激动微微松了口气，从目前形势来看，地心世界确实没有必要到地表去，因为他们已经看到的这些地心生物也同样不适合在地表生存。没有前往地表的动机当然是最好的，起码可以保证地表世界不会被地心世界轻易侵犯。姑姑，火鸦统领向激动叫了几声，示意他已经到了。不远处是一座火红色的高山，能够清楚地看到在这座高山正中央
有着一个直径超过百米的巨大洞穴，洞穴内隐隐有红光闪现。刚一到达这里，机动立刻就感觉到周围的温度又有着明显的上升。而在这高山光滑如镜的岩壁上，还有着许多孔洞，有些洞穴中会飞出火鸦，有些则是飞入。但无一例外的是，在这里看到的火鸦起码都是火鸦统领这种级别的，甚至还有更大一些的。这一路上，机动对火鸦族也有了不小的了解，甚至对地心生物的等级划分也有了一些认识。每一个种族的地心生物都有着不同的级别，一般分为普通族人、高等族人、统领、领主和王，就像人类的阶级似的。譬如火鸦族就是普通火鸦、大火鸦、火鸦统领、火鸦领主和最强大的火鸦王。带机动过来的这些就都是火鸦统领。他们还告诉机动，在更高等级的地心生物中还有着一些不同的划分，譬如还有什么更高等级的君王之类。当然，不同种族的统领、领主这些称号实力也是完全不同的。第517章烈焰圣教。面对眼前的第三层入口，机动的灵魂扫过，他发现在那巨大的洞窟中有着一股异乎寻常的火元素波动，哪怕是他这圣级的灵魂似乎也遇到了一股天然的力量屏蔽，无法真正窥视到里面的情况。很明显，呈现在天干圣徒们眼前的这高山岩壁上生活的都是最强大的火鸦族族人，火鸦王也就在这里。这高山的山体上散发出的火元素要比地心世界第二层其他地方浓郁许多，显然更适合火鸦进化，选择这里也就无可厚非了。刚到这里时，已经有一只火鸦统领飞出去报信了，大眼圣火龙在其他火鸦统领的拱位下就漂浮在那里。机动通过灵魂传递给伙伴们一个信号，如果自己的身份被火鸦王识破，那么就以雷霆万钧之势动手，也不需要过多的杀伤，第三层入口就在眼前，只要冲进去就足够了。反正他们以后离开这地心世界也可以通过无限制定位传送法阵来进行，也不怕有什么后遗症。火鸦统领比想象中回来的要快很多，他直接飞入了通往地心第三层通道入口上方一个相对于岩壁上其他洞穴要大一些的洞穴之中，进去后几乎是在下一刻就飞了出来，很快返回到了天干圣徒们面前。伟大的主，恐怕要麻烦您稍微等一下了，有圣教的使者前来，正与我们的王商量什么事，我刚进去就被使者大人的护卫轰出来了。一边说着，这火鸦统领的情绪还有些愤愤不平之意。圣教？什么是圣教？激动疑惑地问道。火鸦统领惊讶地看着他道，伟大的主，怎么您连圣教都不知道吗？激动心念电转，立刻道，我不在地心已经太长时间，多年以来一直处于苦修之中，这圣教恐怕不是存在太长时间吧。他是在赌这圣教成立时间并不算太长，至少不是有了地心世界就存在的，后面也想好了一堆说辞，想要蒙骗这些头脑简单的火鸦还是并不困难的。火鸦统领恍然道，对呀，伟大的主，你已经离开了这么长时间，不知道圣教也是理所当然的。其实咱们圣教成立也有不短的时间了，自从咱们地心之神换了人以后就成立了。伟大的烈焰大神为了地心世界的和平，歼灭了以前的火焰君王和暗炎魔王两位大神之后，就成立了由各个种族族长才能参与的烈焰圣教，烈焰大神亲自任圣教教主，统一地心世界。当咱们地心世界有什么重大决定的时候，烈焰大神都会命令各族族长前去商讨。咱们火鸦族虽然在地心世界中十分弱小，但和火鲸族一样都有着庞大的人口基数，所以我们的族长火鸦王也有资格参与圣教，成为圣教中的一员。自从圣教成立以后，我们地心世界团结的多了，各族之间如果产生什么纠纷都由圣教统一处理。烈焰大神即位以后，我们的星空前团结再也不像以前那样党派林立，纷争不断，弄得地心世界生灵涂炭了。烈焰圣教，当激动听到这四个字的时候，整个人都有些吃了，毫无疑问，火鸦统领所说的烈焰大神就是自己的烈焰啊。他竟然在地心世界还成立了属于自己的教派，单是这个教派的名字就令激动感觉到无比亲近。陈思璇站在激动身边轻轻地碰了他一下，激动这才回过神来，向火鸦统领问道，那这么说每一个种族加入圣教都只能有族长这一个人，那圣教也不是很强大？不是这个意思，小的可能没说清楚。是这样的，我们整个地心世界的每一种生物，每一个生物都是圣教属下，而我们的族长则是圣教长老。地心世界一共有288个种族，因此就有288位长老，所有的事物都有长老们统一决定，再上报女皇陛下批准，一些约长事务长老们就可以决定了。当然种族不同，长老的话语权也不一样，长老们可以任命一些合适的人选成为圣教使者，传达长老会的指令。说到这里，火鸦统领有些嗫嚅着说道，我们的火鸦王在圣教中就属于最没有话语权的长老了。激动眉头一挑，淡淡的道，如果我来当这个长老呢？
火牙统领先是愣了一下，紧接着大喜过望的道：“那肯定就不一样了，您这么强大，一定能够成为核心长老的，到时候咱们火牙族的地位就完全不一样了。不过按照圣教长老们的说法，您并不属于我们火牙族，只是我们火牙族的图腾属于最为尊贵的单体种族。”机动听明白了他的意思，这所谓的单体种族恐怕说的就是整个种族都只有一个而已。可不是吗？三族金乌就只有一个，自身实力又相当强大，也只能算是单体种族了。如果他不是被自己所击杀，继续在阿尔曼斯山山顶修炼下去，恐怕真的用不了太长时间就能成为圣级强者吧。正在他们说话之间，火鸦王居住的洞窟内数道身影闪了出来，同时漂浮在半空之中。当先出来的是三个地心生物，为首一个身材高约两米，外形似人，但却有六条手臂，头上仅有独目无发，两条腿格外的粗壮，背后还有一双光秃秃的翅膀，全身上下隐隐有一层红光流转。仅仅是从火鸦王居住的洞穴出来，周围的空气就因为他的出现明显变得灼热了几分似的。紧跟在他身边的两个地心生物样子和他差不多，但却都只有双臂，身材也要略小一号。最后出现的才是一只身长在四米左右格外巨大的火鸦，神态甚是恭敬地送前面三个地心生物出来。这是什么地心生物？激动心中疑惑，他也不怕暴露自己的身份，直接向火鸦统领发出了疑问。他给出的理由也十分简单，好久没回来了，地心生物的名字都忘了。火鸦统领毫不怀疑地回答道：“伟大的王，飞在前面的就是这次前来的使者大人，是火枭族的领主。火枭王乃是圣教36位核心长老之一，在咱们地心世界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火枭一族生活在地心第13层。”名字由火鸦统领告诉激动，而实力他自己就可以直接判断了。那火鸦王感觉上最多也只是相当于七阶魔兽而已，难怪在烈焰圣教中只能算是最不入流的长老了。而飞在前面的火枭领主却令激动暗暗吃惊，看这家伙的样子，分明已经相当于十阶魔兽的修为，虽然也就是刚刚进入十阶魔兽境界，但也可以算得上是与人类九十级最有的至尊强者实力相差无几了。这样的强者在地心世界中竟然只是个长老，而且只是来自于地心世界第13层，还并不是那里的主宰。对于地心世界的整体实力，激动不禁感到自己要重新判断才行了。火枭领主一出现，目光第一时间就落在了漂浮在不远处的大眼圣火龙身上，独目中闪过一丝金芒，显然是被大眼圣火龙雄壮的身体和一众人类的出现给震慑住了。扭头看向火鸦王，独目一扫，露出了询问的痕迹。激动发现他分明是在用灵魂与火鸦王进行交流，看来这灵魂交流的方式并不是自己所独创的，在这地心世界中种族众多，语言自然也是多不胜数，唯有灵魂交流这种方式才能通用。当然只有灵魂修为达到了一定程度后的地心生物才能进行主动式的灵魂交流，否则的话就只能被动的等人家侵入自己灵魂之中了。火鸦王也是满脸的疑惑，咕咕的叫了几声，目光朝着这边投来，先前和激动说话的火鸦统领赶忙振翅飞了过去，不断的呱呱叫着，声音中充满了急切和兴奋的声音。听着他的话，火鸦王先是呆呆地站在那里愣了一会儿，下一刻他已经疾飞而出，甚至不顾那圣教使者火鸦领主的询问，一次急加速就已经冲到了激动等人面前，眼中充满了震惊和强烈的惊喜之色。任何交流都不如让对方看到证据实在，金红色专属光华在火鸦王飞过来的同时已经从激动身上绽放而出，背后双翼展开，比那火枭领主不知道要绚丽多少，身形一闪，激动就已经漂浮在了半空之中，静静地等待那火鸦王上前。光芒闪烁，火鸦王眼中尽是惊喜之色，看着激动就连呼吸都变得不均匀起来。没有多做辨别，他猛然将双翼张开到最大程度，近乎完全绷直，头下垂至胸前，叫声由原本的咕咕声变成了呜呜的声音。火鸦王的灵魂强度要比火鸦统领强得多了，他已经能够主动发出灵魂信息，试图和激动联系上。当然必须要激动同意才能真正接驳上他传递过来的灵魂波动。激动意念一动，已经接收到了火鸦王的灵魂信息。只听那火鸦王无比急切的道：“伟大的主，您终于回归了，我们火鸦族终于有了看到未来的能力。伟大的主，请求您统一我们火鸦一族吧，您最虔诚的仆人需要您的指引啊。”仅仅是听着火鸦王的话，激动就能明白很多事。很明显，这火鸦王并没有太仔细的辨认自己的来历，只是感受到自己身上属于三族金乌的气息，就立即认可了。这可以证明几个问题。首先，这火鸦王不敢亵渎三族金乌的存在，所以才不敢太过仔细的探查自己情况。其次，就是这火鸦一族在地心世界受压迫的时间太久了，实在是太需要一个强者来领导他们，所以火鸦王才会如此迫不及待的希望能够得到自己的认可，甚至不惜将整个火鸦一族的命运交托在自己手上。这当然是激动最希望看到的情况。
火鸦族的团结令他十分欣赏。虽然单个火鸦鳄的实力并不强，但如果将来能够将他们带到地表世界去，先不说这支力量能够在地表世界起到多么巨大的作用，单是他们的快速飞行能力，至少可以成为光明五行大陆的眼睛，完全掌握敌人的行动。仅仅是这一点，对于光明五行大陆来说就是无价的。想通这些后，激动毫不犹豫地向火鸦王点了点头，沉声道：我这次回来有许多事要做，既然火鸦一族愿意臣服于我，那么以后你们就是我的子民了。只要有我在的一天，就没有人能够欺凌火鸦一族。不久的将来，我族必将会在地心世界占据一隅之地。好大的口气，火鸦王，你胆子不小啊，竟敢引外人进入地心世界，还来到了第二层，你可知这该当何罪？阴啧啧的灵魂波动强行插入了激动与火鸦王之间的交谈。这灵魂波动当然不是插入激动的灵魂之中，但钻入火鸦王的灵魂却是毫无问题。激动在与火鸦王说话，他听到自然也就顺理成章了。激动目光变冷，朝着已经飞进的火霄领主看去，淡淡的道：我在与我的族人说话，你算什么东西，竟敢插言？火鸦王被激动的话吓了一跳，赶忙插言道：伟大的主，您别误会，这位大人是圣教派来的使者，是专门邀请我来参加不久后举行的圣教大典的。当然您回来了，大典自然由您代表咱们火鸦一族参加。使者大人，这位以后才是我们火鸦一族的帝王，由他来参加圣典。火霄领主疑惑地看着激动，沉声道：这分明是个人类，怎么会成了你们火鸦族的王？事情不说清楚，今天这事我就要上报圣教，要是查明你们火鸦族勾结外人，哼哼，不久后火鸦族就会永远从地心世界抹除。第518章，不屈的火鸦脊梁，你也不怕风大闪了舌头吗？激动冷哼一声，目光对上了火霄领主。火霄领主被他的目光一看，顿时感觉到自己独目犹如针刺一般，下意识地转移开眼神，也不禁是心中暗惊。在火鸦王看来，自己这伟大的主虽然回来了，但也必须要在圣教中占有一席之地，才能带领火鸦族真正的强大起来。在任何地心生物眼中，烈焰圣教都是绝对至高无上的存在，火霄领主代表的乃是圣教，他当然更不敢得罪。赶忙飞到火霄领主面前，快速地解释着激动的来历。火霄领主听完了火鸦王的话，将信将疑地看着他道：你是说这个人是三族金乌修炼而成？你知道个屁，不久前三族金乌消失了，圣教长老们商议后派了一位迷乱魔烟豚领主前往阿尔曼斯山入口守护。你怎么肯定这就是三族金乌？他现在的样子分明是人类，别说他未必就是三族金乌，就算他真的是擅离职守，也要受到长老会严惩。一边说着，火霄领主六只手臂中的一只猛然探出，手掌迎风变大，一把就抓住了火鸦王的脖子，猛然一甩，将他远远地抛了出去。独目中凶光闪烁，已经再次朝着激动看了过来。跟随着他一起到来的那两只双臂火霄身上也是气势大盛，散发着强烈的凶悍气息。火鸦王被甩出足有百米，才稳定住自己的身形，一双红光闪烁的眼睛中顿时充满了愤怒。火鸦一族脾气本就暴躁倔强，他身为火鸦一族的王者，竟然被人如此侮辱，还怎能忍耐得住？混蛋，我也是圣教长老，你一个使者竟敢如此对我。火鸦王怒吼一声，紧接着一声无比尖利的鸣叫从他口中响起，强烈的音波瞬间扩散开来，远远地传了出去。火鸦族的团结再次展现在激动和天干圣徒们面前，这一次更是由火鸦王亲自召唤的，几乎是转瞬的功夫，就有成千上万的火鸦快速聚集起来。生活在岩壁上的那些火鸦领主、火鸦统领们也是纷纷飞了出来，聚集在火鸦王身边。火鸦的数量实在是太庞大了，几乎只是几次呼吸的功夫，就已经是遮天蔽月，宛如乌云一般，令周围的光线都暗了许多。他们翅膀拍打的声音在空中不断发出呜呜嗡鸣，强大的气势就连激动也不禁暗暗吃惊。他心中不禁想到八个字：火鸦一怒，百万出击。眼前的火鸦就算没有上百万，起码也有几十万之众了，而且其中统领和领主的数量众多，比自己在地心世界第一层遇到的情况还要壮观的多。火鸦王，你要反了吗？我可是圣教使者，再说就凭你这些虾兵蟹将也想对本使者构成危险？一边说着，火霄领主六条手臂同时挥动起来，一圈圈金色的光晕不断从他身上爆发而出，转眼间已经在空气中蔓延开来。正如激动判断的那样，他已经是相当于时间魔兽的存在，这分明就是极致阳火。强烈的极致阳火渐渐汇聚成型，火霄领主的神色也变得凝重起来。六臂同时上举，一个巨大的金色光球已经渐渐呈现在他头顶上方。激动不屑地撇了撇嘴，这火霄领主应该是刚刚进入十阶不久，
他此时弄出来这个直径超过3米的巨大金色光球中，虽然蕴含着相当庞大的极致阳火，可实际上却还达不到初级超必杀技的层次。面对如此众多的火压，真要硬拼起来，火压一族固然会损失惨重，但最后的失败者却一定是这六臂火霄领主。面对百万火压，就算是激动都不敢说自己能够全身而退，更何况是这刚刚进入十阶的火霄领主呢？火压王怒吼道：使者又怎么样？没错，我们火压一族是不强大，是很弱小，但我们也有着属于自己的尊严。我虽然在圣教长老中实力是最弱小的几个之一，但我也是长老的身份，你不问青红皂白就敢对我动手，就算是告到核心长老们面前，我也不怕你。今天就算是玉石俱焚，本王也要让你知道，我火压一族不可轻侮。感受着火压王那剧烈的灵魂波动，激动心中是十分感动的，这才是一个民族应有的气节啊。一个民族弱小不怕，怕的就是像火金族那样失去了气节，没有了挺拔的脊梁。火压虽然弱小，但他们却有着不屈的精神，哪怕是敌人再强大，哪怕是要付出无数鲜血的代价，他们也绝不允许自己的尊严受损。这也是为什么激动如此看重这火压一族，想方设法的将他们据为己有的重要原因。一旦他们真正的认可了自己，这样一个民族是绝不会出现背叛二字的。如此可贵的情草，激动并没有将他们当成魔兽看待，而是看成与自己平等的一个民族，一个有着纯净灵魂不屈己量的民族。激动没有直接出手，而是缓缓闭上了双眼，暂时中断了自己与伙伴们之间的灵魂联系。紧接着，他那强大的圣级灵魂就像是一张大网般冲天而起，落入了火压组成的乌云之中。刹那间，激动的灵魂就像是长了眼睛一般，首先连接上的就是火压王，紧接着是那些实力相对强大的火压领主、火压统领们。火压王本身是七阶魔兽，火压领主们大概是五阶左右，火压统领是四阶。他们在整个火压一族中算得上是数量稀少，可那却指的是在数以百万计的火压之中。此时飞翔在空中的火压统领以上火压总数量也超过了千只之多。激动的圣级灵魂全开，才将他们全部笼罩在自己的灵魂大网之中，感受着他们每一个的气息。火压同族魔力更是同源，激动故意将火压王的灵魂放在自己这灵魂大网的核心之中，并且在第一时间将自己的指引告诉了他。火压王几乎是毫不犹豫的就对激动的命令给予了完全支持。通过激动这张灵魂大网，向全部火压统领领主们发出了自己的信息。有着如此恐怖的灵魂指引，火压统领、火压领主以及火压王的魔力瞬间爆发而出，一道道火红色的光芒从他们的口中喷吐而出，只有火压统领以上级别的火压才能做到能量远距离释放攻击。那一道道红光在天空中完全朝着一点喷射，千道强横的魔力波动瞬间融为一体。顿时天空之中原本就因为百万火压出现而产生的强大压迫力变得无比厚重，仿佛要有岩浆从空中滴落一般。激动眼中金红色光芒一闪，下一刻一道宛如实质一般的红光就从那上前火压统领领主、火压王们凝聚的魔力中一闪而没。嗡的一声轻响，火霄领主怪叫一声，几乎是瞬间就离开了先前他所漂浮的位置。他那已经准备在头顶上方，在他看来足以给火压一族带来巨大伤害的金色光球就像是冰雪消融一般瞬间消失，而那道从天而降实质般的光芒更是一闪而没，不只是毁灭了那金色光球，更是在地面上留下了一个直径仅有一米却不知道有多么深邃的幽深黑洞。红光虽然是一闪而没就消失了，但是先前红光所过之处，周围的空气还因为那恐怖的热量而剧烈的扭曲着。如果不是那火霄领主反应极快，第一时间切断了自己与释放出魔力之间的联系，闪躲开去，那么此时他早已骨肉无存。火霄领主远远地退在一旁，脸色难看到了极点，他那两个双臂族人更是惊骇的独目上翻，惊慌失措的远远飞了出去。震惊的当然不只是他们，飞翔在天空中的百万火压也在同一时刻惊呆了，刚才那股能量波动有多么强横，那已经完全超出了他们能够理解的范围，唯有火压王能够勉强明白，刚才那一击绝对达到了超必杀的层次，没错，就是超必杀。那瞬间融合在一起的力量，令刚才在激动灵魂笼罩之中的火压强者们隐隐中都有了种明悟，先前他们各自魔力输出的轨道清晰地烙印在他们的灵魂世界之中。我们火压一族什么时候也变得如此强大了？这是每一只火压内心之中最真切的想法，他们无论如何也想不到有一天自己竟然能够释放出如此强大的攻击力量。不只是普通火压，哪怕在火压王眼中修为相当于十阶魔兽的圣教使者火霄领主也是不可战胜的，就算能赢恐怕也要付出数以万计的族人生命才有可能。可是火霄领主就被刚才那一击吓退了，而且只差那么一点点，
这火霄领主就在那恐怖的攻击中被彻底毁灭。这一切都是他们火压自己的力量，但这释放力量的方法却并不是属于他们的。虽然火压强者们的灵魂远远不能和机动相比，但在机动刻意的控制下，他们却都能感觉到那给予了他们控制的强大灵魂从何而来。伟大的主，是您让我们拥有了这样的力量。两滴红色的泪水从火压王眼中滑落，从天空中飘荡而下。曾几何时，火压一族受过无数压迫，尤其是他这个火压王在圣教长老典礼和大会上从来都没有说话的权利，更多的是成为其他强大种族族长们的笑料。他们只能生活在火元素在地心世界中最稀薄的第一层和第二层，就像是最勤劳的工人一样，为其他强大的种族们服务着。火压族不是火晶族，他们有着强烈的自尊，这样的情况早已令火压王无数次痛不欲生。可就在刚才这一刻，他们伟大的主归来后，改变了这一切。而且那还并不是伟大的主亲自出手，只是教导了他们战胜强敌的方法。火压强者们只觉得自己的脊梁前所未有的挺拔起来，他们的眼睛都已经湿润了。尽管他们的泪水都是火元素凝结而成，可在这一刻，他们却感受到了未来的存在。是的，他们是有未来的，而这个未来就来自于那漂浮在下方教导了他们，也必将引领着他们的主啊。感动出现在每一只火压强者脑海之中，他们的目光全都集中在机动身上，以火压王为首是那么的虔诚。在这一刻，在他们心中，机动已经成为了至高无上的存在，对于火压一族来说，机动的地位甚至还要超过了烈焰圣教。机动背后双翼轻轻一动，身体已经在空中滑翔而出，来到了那火霄领主面前20米的地方。没有开口，下一刻他的身体已经如同闪电般滑出，直奔那火霄领主扑了上去。火霄领主刚刚从先前的震撼中清醒过来，他怎么也无法明白，那么弱小的火压一族怎么能够施展出那样的力量，那分明是能够毁灭自己的力量啊！他们真的只有那么弱小吗？此时的火霄领主心中是骇然的，自从成为圣教使者，修为突破十阶之后，这还是他第一次感到了惧怕。那些悍不畏死的火压，还有他们那恐怖的攻击方式，都给他留下了深刻的印象。而就在这时候，机动的攻击已经到了。机动身上先前释放过的金红色光芒已经完全收敛，更没有释放出自己的神火圣王铠，就那么闪电般出现在了火霄领主面前，右掌轻飘飘的下拍，直接拍向火霄领主的光头。火霄领主怪叫一声，最上方的双臂做出举手托天式，挡向机动的手掌，下面的四只手臂则同时握拳，朝着机动胸口的位置轰击而去。这就是手臂多的优势所在。机动似乎没有看到他下面那四只手臂似的，就在火霄领主出手的同时，他的身体已经平飞而起，整个人保持在与地面平衡的位置，火霄领主下面的四条手臂自然轰击在了空处。第519章，无影无形灭神臂。火压领主吃惊地发现，以自己的修为竟然无法锁定住眼前这个被火压王称之为三足金乌的男人。轰然巨响之中，火霄统领的双手与机动拍落的单掌已经碰撞在了一起，他的身体顿时如同炮弹一般从天而降，剧烈的轰鸣中，他那两条上托的手臂轰然炸碎，化为无数血肉四散纷飞。这还是他的反应足够快，没有让灭神技的力量完全侵入体内，提前引动，失去的才只是双手。而机动的身体也被他这上托的双掌轰击得微微上浮，但也只是微微上浮而已。但火霄统领的身体却是宛如炮弹一般从天而降，任由他多么努力地拍打翅膀，也无法止住自己的去势，轰然巨响中落在地面上，双腿齐膝没入地面。这一击他完全处于了下风。机动的魔力只有82级，而火霄领主的魔力却足足相当于90级。机动刚才这一击也只是使用了极致阳火，火霄统领的魔力也是极致阳火，可为什么他却吃了那么大亏呢？机动的魔力分明不如他啊。答案很简单，就是因为力量，肉体的力量。没错，机动的魔力是不如火霄统领，但是他却有着火霄统领远远无法相比的身体。就是凭借着肉体的力量，他完全弥补了自己在魔力上的不足，再加上灭神技的强悍压缩，这一击又怎么是火霄统领能够抵挡住的？炸开火霄统领双臂的是灭神技的力量，而将他灌入地面的则是机动那强横无匹，比普通巨龙还要恐怖的力量。始祖龙的力量，地龙之祖用自己的精血浸润了机动的身体，令机动的血脉中多了属于他的鲜血，那些痛苦机动绝不是白白承受的。那一次之后，他的身体真正意义上的进化了。没错，就是进化。论身体强度，在所有天干圣徒中，唯有自身也带有始祖龙血脉的阿金才能够与他相比，但是肉体的强横程度，机动就已经达到了极其恐怖的境界。之前他面对火巨人完全硬碰硬，甚至任由对方攻击自己，
就是为了检验自己的身体究竟强横到了怎样的境界。事实证明，火巨人那种程度的攻击对他来说只不过是隔靴搔痒而已。就算是眼前这火霄领主，激动让他直接轰击自己的身体，也无法造成任何伤害。这就是圣级的体魄，连陈思璇也为之震惊的圣级体魄。当然，激动绝没有这样就放过对方的打算，身体只是在空中略微停顿了一下，就直奔那火霄领主冲了过去。对于地心世界的规则，他已经是越来越明白了。这是一个绝对弱肉强食的世界，想要有话语权，想得到别人的尊重，那么你就必须要展现出完全凌驾于他人之上的实力。先用实力征服对手，再谈话，绝对要管用得多。这一点在火巨人身上也已经验证过了。深入闪电，先前轰然落地的火霄领主身体还处于巨震之中的痛苦，激动就已经从天而降追来了。惊慌失措之下，他也展现出了自己的专属技能。为了保命，他已经顾不得有所保留了。独木之中红光一闪，一道浓烈的紫黑色光线直奔激动射去。当这独木中的光芒射出时，激动惊讶地发现，这火霄领主竟然暂时锁定住了自己。这是什么光？激动略微犹豫了一下，左手抬起下按，同时止住自己下扑的速度，挡住了那道光芒。在激动的掌心之中，已经多出了一块漆黑的冰，正是他的必杀技幽焰冰。嗡鸣之中，那道紫黑色的光芒落在激动左手掌心之中，顿时被冻结住了。而激动的身体也是在空中略微凝固了一下，他只觉得一道针尖一般的气息猛然从掌心处朝自己体内钻了进来，而且这针刺般的魔力还拥有着一种强横的破坏性，并且兼具着强烈的毒性。如果换另一个人遇到这样的攻击，针尖能量所过之处，经脉都要为之枯萎。一旦被这股力量攻入内脏之中，那是必死无疑。好歹毒的专属技能。激动眼中冷芒一闪，那针尖般的魔力在刚刚钻入他掌心后，就已经被极致双火魔力绞杀的分毫不剩了。始祖龙体质又岂是普通外力能够入侵的，哪怕是这种极度凝固的魔力也不行。被地龙之祖的精血浸润之后，激动的身体早已是百毒不侵，这点毒素根本不算什么，在极致双火的绞杀之下，残存的魔力顿时消失。当然，幽焰冰本身也将这股攻击魔力冻结住了一部分。虽然火霄领主的专属技能没能给激动带来实质性的伤害，但也确实给他带来了足够逃跑的时间。剩余的四只手臂同时朝着地面上一拍，借助反弹力，身体斜飞而起，直奔前往第三层的通道入口处飞去。在飞起的同时，他路过自己那两个族人，双手一伸，分别抓住他们，同时朝着激动的方向甩了过去。魔力注入这两名族人体内，只要是他们的身体与激动的攻击接触在一起，那么立刻就会发生强烈的自爆。虽然不足以伤害到激动，但在火压领主看来，阻挡住激动一段时间那是绝无问题的。可惜这火霄领主直到此刻也依旧小看了激动，眼看着那两个火霄飞到自己面前，激动的灵魂之力已经完全笼罩了他们的身体，对于他们此时的情况自然是再清楚不过了。双手同时探出，朝着两个已经惊慌失措的火霄身上抓去。与此同时，在激动背后，阳火同化法阵已经升起，激动稳稳地抓住了那两个火霄的手臂。但是火霄领主预料中的爆炸却并没有出现，他注入两个火霄体内的暴虐力量在一瞬间就被激动的同化法阵化去了。论火属性魔力的控制，谁能比得上激动？激动双手一甩，那两个火霄已经朝着地面飞去。而此时火霄领主利用自己两个族人带来的缓冲，已经跑到了三层入口前方，激动距离他尚有百米。在他看来，就算激动实力再强，也不可能阻止自己进入通往三层的通道了。只要能够钻入通道之中，对方就不可能再找得到自己。火霄领主之所以如此迫不及待的逃逸，就是因为他从激动身上感觉到了强烈的杀机。他也分明感觉到这火压王口中的三足金乌是自己绝对无法抗衡的，尤其是那份灵魂上的压迫，更是已经将他吓破了胆，连全力一拼的念头都无法升起。但是就在火霄领主松了口气，以为自己能够逃出升天的时候，突然间没有任何预兆的砰的一声，他那急速飞行的身体已经撞上了一道无形阻隔。那么快的速度撞上去，顿时撞得火霄领主晕头转向，险些一口血喷出来。他分明感觉到那无形的墙壁在阻挡了自己一下后就已经消失了，可是剧烈撞击的反作用力还是令他前行的速度荡然无存，并且停滞了那么一瞬间。正是无影无形灭神壁，一瞬间的停滞有的时候就是永恒。天空中的火鸦们只看到一道金色闪电瞬间划破天际，而那停顿了一下的火霄领主身体竟然向后飞去，直到他从晕眩中反应过来拼命挣扎时，才令自己的身体不再倒飞。可是就在下一刻，一只大手已经如同老鹰抓小鸡一样抓住了他的脖子，已经吓破了胆的火霄领主根本就没能再做出任何反抗，就已经失去了所有反抗的力量。
就像他先前抓住火鸦王脖子时那样，被激动右手捏着脖子提起在空中。战斗至此已经结束，从激动发动攻击到这最后的结束，其实只是几次呼吸之间的事情，可在火鸦们眼中看到的却是无比震撼的一幕。那么强大的火霄领主在激动面前甚至连一点反抗能力都没有，还不顾族人生死，可最终他也没能逃脱激动的掌握。圣级灵魂散发，激动将自己要说的信息传递向空中，让每一只漂浮在天空中的火鸦都能感受到火霄领主擅自对我族人火鸦王出手。虽然他身为圣教使者，但是以下犯上，其罪当诛。火鸦一族的尊严不容任何外人侮辱，你们每一个都是见证，从现在这一刻开始，我不允许再有人冒犯我族尊严。刺目的金红色带着三族金乌气息的专属光环瞬间释放，令漂浮在天空中的激动就像是一颗金红色的太阳一般。轰然巨响之中，被激动捏在手中的火霄领主甚至连惨叫都没有发出一声，就已经变成一团金色火焰，于那轰然爆鸣中灰飞烟灭。一颗拳头大小的石阶阳火晶可是唯一保存下来的东西，落入激动左手之中。火鸦王剧烈的咕咕大叫起来，那充满激动和兴奋的大叫声还有眼前刚刚发生的一幕，震撼着每一只火鸦的内心。在火鸦王的带领下，火鸦领主、火鸦统领还有那百万火鸦就那么从天而降，飘落在地面之上。每一只火鸦一落到地面上，立刻匍匐在地，双翼张开，头部紧贴地面，从他们的灵魂之中散发出最崇敬的气息，正是一副百万火鸦朝拜之势。激动缓缓从天而降，飘落在地面上，静静地看着前方的火鸦王，感受着百万火鸦崇敬的灵魂波动，一时间内心之中不禁也有了些变化。伟大的主，请您引领我们，让我族变得更加强大吧。火鸦王充满感情地向激动说道。激动缓缓颔首，淡淡地道，你让族人们各自去做自己的事吧。是。火鸦王极为恭敬地起身，激动自身的实力还有他那能够引领火鸦一族变得强大的强横灵魂之力已经完全征服了这位火鸦王。火鸦王虽然灵魂不强，但他却能够清楚地感觉到激动对他们火鸦一族的善意。对他来说，激动是不是真正的三族金乌已经不重要了，重要的是激动能够带领他们火鸦一族变得强大，这就足够了。火鸦王让族人们各自去忙碌，只是留下了那些火鸦领主和火鸦统领，不需要他去吩咐。这些火鸦一族的强者已经簇拥着那两个火枭来到了激动面前。平月的时候，这些火枭要是来到二层这种地方，那一个个绝对是眼高于顶，根本不将火鸦一族看在眼中。他们本身的实力虽然远不能和火枭领主相比，但也绝不逊色于火鸦王了。可此时的他们却像是变成了霜打的茄子一般，低着头，独目中还闪烁着惊疑不定的神色，灵魂中释放出来的尽是恐惧。激动的灵魂蛮横的直接侵入了这两个火枭的灵魂之中，与他们完成了强行沟通。刚才的情况你们都看得很清楚，如果不是我，你们应该知道自己的结果是什么。两个火枭抬起头对视一眼，再看向激动，从他们的独目中，激动分明看到了怨毒的神色。这份怨毒显然是针对于先前那位火枭统领的。他们都明白激动说的是事实，刚才如果不是激动出手的话，那么他们现在都已经变成鸡粉了，连尸体都不会剩下。两个火枭同时向激动点了点头。激动道，既然如此，告诉我你们这次前来的目的，还有刚才发生的一切，我相信你们回去之后也应该明白怎么回复圣教吧。左侧的火枭道，尊敬的三族金乌阁下，我们知道该怎么向上面回复，先前的事完全都是领主大人挑起的，他贸然了火鸦王长老阁下，从而引发众怒，被三族金乌阁下所杀，我们一定会据实禀报。激动满意的点了点头，右手一挥，两团红光已经飞到了两只火枭面前，两只火枭下意识地接了过来，定睛一看，顿时大喜过望，落入他们手中的各自是一块八戒魔兽晶盒。第520章代理教主选拔大典，小小礼品不成敬意，算是给二位押金了，如果运用得当的话，相信他们能够帮助二位各自生出一双手臂来，希望今后二位能够成为我火鸦一族的朋友。激动这分明就是赤裸裸的贿赂了，火枭的脑子比火鸦可要好使多了，两个火枭几乎是没有过多的犹豫，立刻就点头应诺。他们都看得出激动的强大，连火鸦领主那样的存在在他手中也只不过是几个照面的功夫就被毁灭了，而且人家也确实救过他们的命，他们自然明白该激动这是什么意思，有这么一个强大的朋友总比多一个如此强大的敌人要好，更何况先前火鸦一族在激动灵魂指挥下的爆发他们也都看在眼中，隐隐的他们知道火鸦一族恐怕要变得和以前不一样了。多谢三族金乌大人厚赐，两只火枭同时说道。激动微微一笑道，厚赐算不上，请二位尽快返回圣教总部，请圣教重新派遣一位使者过来。
从现在开始，我就是火压一族的主宰，火压族的长老由我来接替。是，我们明白。两只火枭答应一声，张开背后光秃秃的翅膀，飞入第三层通道离去了。伟大的主，真的就让他们这么走了吗？我们毕竟杀了圣教使者，如果他们一起失踪的话，圣教也怪不到我们头上来。毕竟我们一直在圣教眼中都是那么弱小，不会有人怀疑我们的。火鸦王有些急切地向激动说道。激动听了火鸦王的话，脸上不禁流露出一丝笑容。火鸦王头脑简单，他说的话没有任何做作，他说的是我们杀了圣教使者，而不是说激动一人杀了圣教使者。但是从这简单的一句话，激动就对这火鸦王的印象大好，向他摇了摇头道，你的目光太短浅了，仅仅是杀人灭口这件事就算完了吗？圣教真的想要查出来，自然知道是什么情况，总有一天会露出破绽的。我相信这两只火枭回去以后不敢乱说话，否则他们要承接的就是我的怒火。我在他们身上各自留下了一丝灵魂，他们也都是知道的，如果他们做出了对我火压一族不利的选择，那么不论他们逃到地心世界哪一个角落，我也能将他们找出来碎尸万段。火压王愣了一下，他从来都没想到过这种事情竟然还能这么办，一时间眼中更多了几分敬佩之色。伟大的主，您的仆人今后将完全听从您的吩咐。激动道，那火枭领主这次前来找你是为了什么事？圣教要召开什么庆典？听了激动的问话，火鸦王的神色变得怪异了几分道，他没有具体说，不过我听说好像是我们圣教伟大的烈焰教主陛下出了问题，已经很久没见了，这次庆典应该是与重选教主有关。圣教自成立以来，我们地心世界前所未有的和平，各个种族虽然也偶有倾轧，但基本都能和平共处，每个种族都很满意现在的状况，这一切都是伟大的烈焰大神赐予我们的。现在烈焰大神消失了，不能群龙无首，否则用不了多长时间，恐怕圣教就会出现动乱。所以三位太上至尊长老与36位核心长老商议后决定召开这次庆典，为的就是选出一位代理教主，在烈焰大神没有回归之前主持圣教，进行一切最终决策。听他提起烈焰，激动心中顿时升起一股强烈的悲意。烈焰啊烈焰，原来你为地心世界竟然做了这么多。火鸦王都什么人可以参加代理教主的选拔？激动目光灼灼地盯视着火鸦王，向他问道。火鸦王道，从理论上说，选拔将从三位太上至尊长老、36位核心长老以及我们这200多位普通长老中选出，最后代理教主的位置应该是属于三位太上至尊长老之一吧。听了他这番解释，激动的心前所未有的灼热起来，那参加这次庆典，刚才那火枭领主可带来了什么凭证？火鸦王点了点头道，凭证是带来了，不过他没给我。激动愣了一下，为什么？火鸦王义愤填膺的道，这火枭领主说我实力太过弱小，去参加庆典也是白费，不给我令牌，说是要拿我的长老令牌他去见识一番。这也是为什么在见到您后我说您会代表我们火鸦族去参加这次庆典的原因，为的就是把令牌从他那里要回来，就算我实力弱也是长老之一，凭什么让他去？现在您回来了，更是应该由您去管理，不过现在令牌应该已经不存在了，在您刚才那么强烈的火焰下恐怕已经被燃烧殆尽。激动眉头大皱，那现在怎么办？我们就没法参加这次庆典了吗？火鸦王苦笑道，如果刚才那两个火枭要是能够按照您所说的回禀，应该会重新派遣使者过来再送令牌给我们，否则的话恐怕我们就参加不了这次庆典了。激动没好气的道，你怎么不早说？早知道就不让那两个火枭走了。火鸦王可怜兮兮的看着激动道，你也没问我呀。等等，激动脑海中灵光一闪，刚才你说过那火枭领主想要私自占有了你的令牌前去参加庆典，这是怎么回事？你是堂堂长老，他又不是，难道有令牌就行？火鸦王叹息一声，点了点头道，是的，每次庆典圣教都会发出一定数量的令牌给我们这些长老，只是保证令牌发放出来，但是参加庆典时却只认令牌不认人，哪怕是人类进入了咱们地心世界，只要手里有令牌也能够去参加庆典了，每一层通道关卡都要放行，因此抢劫令牌的事情每次庆典都会发生，但像今天这样圣教使者强行占据令牌的事却还是第一次，就是因为我们火鸦一族太过弱小了呀。他也知道我们没有去告状的能力。火鸦王正说得越来越愤怒，他却突然惊讶地发现他们火鸦族这位伟大的主竟然在笑，而且笑得有些邪恶。伟大的主，您笑什么？火鸦王试探着问道。激动微笑道，如果是这样的话那就好办了。这次庆典还有多长时间召开？火鸦王道，3个月后。从我们这里到庆典召开的第15层，
起码也要一个月的行程。激动点了点头，道：那就好办了，也不用等圣教重新派来使者，既然现在令牌都已经发下来了，我们也去抢几个回来就是了。如果你想去的话，也算你一个。啊，我们去抢别人的？火鸦王目瞪口呆地看着激动，这种事他可是从来都没有想过。每次有这种庆典的时候，他的令牌还有火晶族那位火晶王的令牌全都是被抢走的命运。什么时候轮到过他们抢别人的了？激动冷哼一声道：他们既然能抢我们的，为什么我们就不能抢他们的呢？这时大眼圣火龙已经落在激动背后，因为没有激动的支持，天干圣徒们的五行阴阳界已经解开了。一众天干圣徒们纷纷从大眼圣火龙背上跳下，没有了五行阴阳界的保护，他们也是真正的接触到了这里的环境。周围的温度以及空气中浓郁的火元素都令众人不太适应，尤其是水系的杜明和蓝板以及金系的杜仙儿感觉最为明显。阿金虽然也是金系，但他有着龙族强悍的体魄和89级的强悍实力，感觉到不是十分明显。激动在解决了火霄领主的时候，就已经用灵魂重新与伙伴们沟通上了，总要让伙伴们知道发生了什么事。福瑞笑道：小师弟，看来这次我们可以直接到深达15层的地方去了，参加那什么圣教庆典。这烈焰圣教既然是烈焰创办的，那么这代理教主的位置你可要当仁不让才行。回头我们每人弄个令牌，到时候大家一起去参加代理教主选拔，也帮你分担一些压力，也算是历练了。激动点了点头道：我正是这么想的，不过现在距离庆典开始还有一段时间，我们先等上一个月。如果一个月内圣教还没有新的使者前来，我们就直接开始抢令牌，然后前往烈焰圣教总部。如果送来了令牌，我们也一样要抢，但就可以稍微晚一点行动了。福瑞愣了一下道：一个月后才发动，那我们这一个月干什么？留在这里吗？没有足够压迫力的实战，在这到处都是火元素的地方修炼，就算有你的五行相生和五行阴阳界帮助，对于大家来说提升也不会太大吧。激动嘿嘿一笑道：谁说在这里就没有足够压迫力的实战了？需要锻炼实战的不只是我们，还有我的这些子民们。陈思璇忍不住扑哧一笑道：你还真的要在这里当火鸦王啊？亏你想得出来。在他眼中，他的激动是何等高贵，自然不能和火鸦画上等号。激动正色道：你们千万不要小看这些火鸦，他们不但有着数量的优势，更有着人类无法比拟的团结。团结两个字已经足以令他们变成地心世界最强大的种族之一。他们的骨气不屈的脊梁让我感到骄傲，成为火鸦王也是我刚才所做这些真正的目的所在。刚才火鸦们联手一击的情况你们也看到了，你们之中有几个能有把握完全挡得住吗？你们可以成为他们的试金石，训练出他们的团队合击，而他们也绝对能够带给大家足够的压力。上百万的火鸦，这份力量如果大家有所轻视的话，很快在实战中你们就会吃上大亏。听了激动的解释，众人不禁都微微点头。先前火鸦王和那些火鸦强者们联手一击的情况他们都看得很清楚，联合起来这些火鸦的力量绝对是相当强横的。千万不要忘记，这里是充满火元素的世界，他们自身补给的能力远比天干圣徒们容易得多。激动微笑道：从稍后开始我就是火鸦中的一份子了，你们可要努力应对才行。一个一个来。哦，还有不许伤害到我的这些子民，火鸦可是很记仇的。与火鸦群切磋，这对于天干圣徒们来说都感到很新鲜，他们对于激动的判断自然是无条件相信的。激动既然说了这些火鸦足以帮助他们进行历练，那就一定可以。激动转过身看向一脸茫然听不懂他们说话的火鸦王，手腕一抖，刚刚击杀火霄领主得到的那块石阶晶核就到了火鸦王面前。它是你的了，记住要慢慢吸收，一点一点的吃，一次吃下去会令你爆体而亡，等你能够将它完全吸收了，那么就再没有人会小看你。以火鸦王现在的实力，如果能够将这块石阶火属性晶核中的魔力完全吸收，再加上他自己的修炼以及地心世界充沛的火元素，他很可能会直接提升到九阶修为。当然这也需要一个过程，就像激动说的那样，这东西他可不能一下就吃进去。火鸦王用嘴衔住激动扔过来的石阶晶核，眼中已是充满了激动，这些地心生物可不会推辞什么，知而重之的飞回自己洞穴收好了这块宝贝。当火鸦王再次出现在激动面前的时候，已经完全是一副万死不辞的神色了，而激动在看向伙伴们的眼神却是不怀好意的。除了天机以外，天干圣徒们被他看得无不是全身发冷，心中不禁升起几分不祥的预感。事实证明天干圣徒们的预感是完全正确的，在接下来的一个月内，激动让火鸦王将所有同龄以上级别的火鸦全部召集到了这里，